宏安涉嫌诈领助理费、二审撤销贪污罪，高宏安讲会依法转去做新竹市长。台湾第一浪去法国比赛得奖，有中国人出来呛声，主办单位无要甲插，继续颁奖。台电今年可能转做有趁钱，不过目前要过了3000多亿，明年电费钱应该袂够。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2月10日公司大记台的暗新闻，我是陈怡真。新闻头起先来看新竹市长高虹安，较早做立委的时涉嫌诈领助理费，一审判伊贪污，关7年4个月，提大公款4年。不过今仔日二审并判撤销贪污罪，伊则伪造文书罪判关6个月，会使改换罚金18万。高虹安表示，伊会依法转去做新竹市长。约谈到案，本地是民众党部分区立委转去选县市长成功的新竹市长高虹安，被指控在立委的任内涉嫌诈领助理费，被照贪污罪起诉，一审重判7年4个月，提督公权4年，被停职。专案上诉了后，高等法院16宣判，改照公务人员登载不实的伪造文书罪，判刑6个月，会当用罚金18万大刑。专案阁会当上诉。高虹安共同犯使公务员登载不实罪，处有期徒刑6月，如一科罚金以新台币1000元折算1日。本地一审是认定高虹安聘用助理铺报收金含加班费，互立法院的承办人员登载伫公文书甲重判。不过二审认定无构成贪污罪，认为讲立法院组织法规定讲助理费是实质补助，使用会当有春秋，而且助理费是每一个立委做一个单位，伊算是伫伫委员文证的业务内面，助理收金加班费。属立委补助费的性质，嘛认为讲立委公费助理费本质属立委补助费性质，咱三金制度是对其他的立委办公室。高虹安市长没有贪污，我们也希望民进党政府已经把这个国家搞得4分5裂的同时，应该从这个判决开始停止撕裂国家。民众党知影判决的结果是党委要求停止司法的追杀，因为高虹安二审方认定无贪污犯罪事实，嘛无坐假的问题。根据地方制度法会当申请复职，市府已经向内政部提出申请，对这内政部回应讲，等因收到复职的申请了后，因会依法来办理。恭喜高虹安市长，终于司法还他清白，也期待高虹安市长能够尽快复职，那回到市府的团队，跟大家一起继续打拼。明年也是这个县市首长的一个大选，不管在我们的上一届主席跟现在的主席都一直希望我们地方要来支持我们高市长。公安的被告内面有一个人是维持无罪，其他3个人是分别被改判2个月到4个月不等的刑期，而且会当假罪2年。高虹安是发出声明感谢合议庭对事实来做出判断，会较紧转去做市长的工作。一切等想到判决书了后才回应。即卖二审贪污的罪名无成立，嘛牵动高虹安的政治发展和民众党的政治布局。记者综合报道。去年卫福部传出主管霸凌案事。监察院认为处理无妥当，地需调查结果受质疑，所以纠正卫福部。另外5位主管涉嫌霸凌红单血压，会移送听改法院审理。去年12月，卫福部传出有几个主管涉及工课场的霸凌，虽然内部调查有处分，不过监察院认为卫福部处理工课场霸凌案伤过潦草，亲像文管调查，无甲调职个离职的人员包括在内，嘛无落实清查等等。地需调查的结果公平性、处理的比例原则受到质疑，所以16通过纠正卫福部。我们当时觉得那份报告是有问题的，然后果不其然送到监察院以后，因为监察院有完整的这个听证调查权，完整的调查权，所以他们拿到全部资料以后，做出这样的判决，这是应该的。另外，卫福部所属的5个检任主管，因为涉及严重工课场不法侵害、甲工课场霸凌的行为。监察院嘛通过弹劾，包括保护司前检任视察林春燕、长照司前专门委员王玲仪，甲社工司检任视察王燕琴3个人，长期滥用职权，甲剥削大细声、无理体文、讲话口舌等等，致使真侪同仁身心受创伤。另外，现任长照司长卓建峰要求同仁伫咧休困时间侵权，影响剥削休困的权益。主任秘书刘玉官是达不时的情绪失控。会甲同仁匹配桥等等的行为，这5个主管侵害剥削的人格权、免有权甲健康权，升等机关的名声，专案移送听改法院审理。我们会进一步尽速的展开了解哈，那么
如果有新事证，我们也不排除这个重启调查。赵总良强调讲，未来会持续强化工课场霸凌防治教育，让当人了解申诉的管道是通透的，嘛会请人事处重新检视部长的信箱处理的流程，敢有需要改进的所在，相关的检讨会用上紧的速度来完成。记者综合报道。政治消息，行政院长杜英泰决定唔付私在违法，创下宪政的第一代。总统赖清德昨暝嘛发表谈话，批评在野党独裁。若立法院调查对假，那边两党继续骂。民进党希望立法院长韩国瑜会当出面调解。行政院长杜英泰宣布不付私在违法，创下宪政首例。总统赖清德在5部门也向民众发布谈话鸦片。这是对民主的侵蚀，更是将台湾推向立法滥权、在野独裁的悬崖边缘。不过，行政院不付私也伫立法院引起调查攻防。针对赖清德批评在野独裁，民众党主席黄国昌反问：国会3读通过的法律安怎会是独裁，并不合逻辑。国民党也批评。赖清德、卓荣泰，你们践踏台湾的民主宪政，注定在中华民国宪政史上留下骂名。你不附属、不执行，那其实国会存在不存在的差别是什么？没有国会，没有所谓的宪政的权力平衡，那叫行政独裁。民进党立院党团干事钟嘉宾希望赖清德未来拿动用院这调解权，立法院长韩国瑜会当再来参与。我们也对韩院长能够未来能够正式愿意协商，他也有共同调解，跟总统来共同调解我们宪政机关彼此的争议，不然他没有出席就是没有出席。前立法院长游锡堃活2年无踏入立法院，这摆选伫立法院举办新册发表会，包括立法院长韩国瑜、前立法院长王金平、苏家全等人拢到场小庭，访问到最近的宪政僵局，拿了中央经政府各自表态。我还说一句话：台湾民主路，大家一起走。这叫整体的，不是韩院长一个人能够处理的事。院长会不会觉得现在台湾是一个宪政危机的一个时刻？是一个的确是的。好，谢谢啊。是怕你选总统。好，谢谢。院长会不会想要面对调查对立成员，立法院内外无共世代、无共立场的政治人物，对宪政僵局拢各有看法，也不过短时间内恐惊真歹有解决的方法。公视新闻采访报道。高雄大发工业区今仔日瓦岛有一间塑胶工厂爆炸着火，一个员工受伤，火烧甲正猛，演直直抢，烧超过4点钟。附近的工厂紧甲员工疏开，环保局认为这个业者违反空污法，会罚10万至500万。火灾警报一直弹，规条路已经和乌烟大甲看不清。高雄大发工业区一间塑胶工厂，昨日瓦岛向强度燃烧起来，阵阵的乌烟就连几公里远的所在都看现。业者讲，因主要是在做塑胶碗盘甲建材，工厂内底有大量的塑胶原料甲成品，到底是安怎烧起来的，因家己嘛查不着。第一时间就是只有听到砰的一声，那我们第一时间就是有赶快拿水要去灭火。但是水压不足，靠，迄烟是都乌的嘛，你天顶拢乌，阮就中昼差不多12点要食饭前，阮就看那个全校广播说小孩子先就今天不要出来外面进行游戏，都待在教室里面，要请老师配合。因为透西北风甲乌烟吹对大寮甲屏东新横过，不时有臭味。环保局也发警报通知民众爱关门窗，莫出去外口。消防局表示，因赶到规个时，规个厂区已经烧卡被收煞。隔壁电子厂也紧急疏散员工，除了派出8挂规个紧急小救水线拍过以外，也派出机器人入去火场抓水，先把火势控制伫厂区的范围，莫搁传出去。到现场已经全面燃烧。我们发现它疑似是回收的聚苯乙烯发泡隔热板的加温炉爆炸。大寮校风处的民众如果没有这个事情的话，尽量能够紧闭这个门窗尽量减少外出。这场火灾无人受困，干那一名外籍移工卡受伤，因为厂区甲倒轨物件多，消防局出动46台车、117柜的经济消去拍火，也是无法度完全控制火势。另外，环保局也随时监测空气品质，因为大火造成的乌烟实在伤惊人，已经对业者开单，会罚10万到500万的罚款。记者柯家族柯兆勇高雄场报道。
台南新营有一栋透天厝，8日暗那像是甲树桶爆炸，在厝内查甫人规身躯50趴拢受烫伤，搁有一个骑乌多摆经过人，去互喙玻璃挂着，拢总2个人着伤。那厝边隔壁10户拢受牵连，规片是朱苍苍。对监视器画面会当看到轰轰嘣一声，一栋透天林家厝的玻璃崩起，铁皮飞出去，规个拢玻璃幼啊！地点就伫咧台南新营文化街，事故发生伫咧15暗时8点外，边仔厝边叫是地动也是车祸，毋过事实上哪像是气体爆炸。边仔卖宵夜头家讲，好咧家在拄着公休，虽然店面有受到影响，搁来爱修理物件，爱休困几下工。拄好昨无做生意煞，好家在，幸运呐，蛮幸运的。隔壁是大尔，徛家尔。无，之前咧卖衫裤，即马无。店里伊就2、3个，阮咧师傅2、3个，拢这举就去啊，规个拢拼出来，规个拢火啊。到尾无烧起来无啦。这单事件毋但影响10户，造成2人受伤，其中72年厝的查甫人规身躯50趴，火火烧着，目前伫咧永康基病院治疗。另外一个骑机车经过是互玻璃片弹着伤，送医观察。透早火调人员嘛到场调查，到底敢是家属捞出来，也搁咧鉴定当中。因为我们还没确认呢，就是说应该是气体爆炸，疑似气体爆炸，但是详细情形我们还是要现场整个清理完以后才能确定。发生事故的门口头前，通看到5公斤的加速桶，记者是得到其他的加速行业者提醒，厝内加速桶要注意检验牌仔的安全期限。但加速公路3年就要换一届，平常时就要检查管线敢有闭开。下次检验日期有没有符合在规定里面时间？可能是管线，也有可能是调整器，都有可能。要实际看才知道。业者嘛强调，若厝内闻到足重的加速味，就要随甲开关关掉，就搁偷偷拍开窗仔门，检卡后119，避免不幸的代志搁发生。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今仔早起8点，台南安平有人食酒赛车，弄到驶伫伊头前的粪扫车，人伫粪扫车车尾清洁员当场去互弄死。若食酒赛车驾驶酒测值有0.95，超过标准3倍外。民间粪扫车的驾驶发觉到车后导风大力弄落，紧落车甲看，发现当事倒掉伫2车之间，赶紧请民众协助通报。我坐下来就砰一声很大声啊，然后我什么事他就看到我往面看，就是他车子已经撞到了。地方为着解决清粪扫，基于骹手无够问题，有时阵委托环保公司清粪扫。早仔透早8点外，一只民间的粪扫车来到安平区庆平路受粪扫。23岁粪扫车人员姓陈的女性，出动时到车后道较近作业的状况，煞互后壁的驾驶弄落去。这个女性当场失去意识，送病院救无回来，吊水驾驶也卡腿骨折。我们有定点垃圾，然后就是停在那边，然后我们都有放个分走车，是说就是要看里面有没有回收，然后就被后车直接撞上了。这粪扫车的环保公司表示，这个死者才做无到3个月，表现真认真，也对行车记录器发现后壁的驾驶弄落去进前无打动的款。第一时间接到司机的通报也是非常难过，就先赶来现场协助处理这样子，然后看行车记录器这样子，都没有刹车的痕迹。造成陈姓轻追队员不幸身亡，郑男脚部骨折送医治疗，经4.9测值超过法定标准。根据了解，吊水驾驶酒测值0.95已经超过法定标准的3倍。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桃园路上有沙石场枪在伫咧暗时啊，头倒有重金属的垃圾水，业者惊人发现，甚至有增监视器。不过，稽查人员透过无人机找到证据。这阵检方甲2间公司24个人提起公诉，申请扣押12亿。稽查人员报名去沙石场外口的水沟啊采样甲搜证，为着不爱打草惊蛇，还佫甲声音压低。打一下下面的水渠道，打一下下面的渠道。稽查人员甲透明水抢起来，刷来入去内底，一个一个冒生命的危险爬起伫公线顶悬，总算到沉沙池，现场撞到当地的白垃圾水。水位起来了，一开始水位没这样子啊，可是它现在水位起来了。经过检验，这透明水内底有重金属、白铜甲所有形态的铬，
宣布的固体高度有到1公升50.5毫克，超过标准1万倍以上。业者趁半暝偷排高污染的透煤水，海岸线嘛因为安尼则真侪涂刷。不过业者是真干巧，佮派人去外口监控，互客家人员要调查都要叫头脑。一有风吹草动哦，它马上就不排水。气象条件不是很好的时候，他们认为我们环保机关的人不会出来，所以他们就会比较松懈。桃园地检署指挥台中彰化宪兵队、环境部、甲桃园市环保局等的单位侦办。今年8月17，查到伫路竹的沙石场长期偷排垃圾水，危害河川海洋的生态，甲民众的健康。甲两间公司甲24个人提起公诉。被告等人长期5年利用暗管排放污水，严重污染环境。检察官请求法官从重量刑，并申请没收不法所得12亿元。环境部即届所证，靠无人机挂红外线的热显像仪，侦测到抽水莫达伫咧运作的时阵，温度会加悬，才有法度掌握伊的位置。若伫咧机场附近要飞无人机，嘛是真受考验。法台允许我们无人载具起飞的这短短的几分钟的时间，我们去做这个空拍的行动。这间沙石场做加工，废水应该全部拢回收，不过业者煞是恶意偷排出去。经过5年的调查，将其尾环保单位总算是成功搜证，嘛当场查到违法的行为。地检署甲法院申请被告13个人羁押禁见核准。记者综合报道。云林县中乡有一条鸭寮发现确诊 H5N1 的禽流感，杀杀5000多只鸭。最近早时暗时温度差较济，鸡鸭较无抵抗力，而且大人倒照背来有传染病毒的风险，业者就要搁较注意。鸭伫遐行来行去，看起来是无啥物各样，但是云林县防疫所做秋冬的强化监测发现，县中乡的这个鸭场确诊 H5N1 鸭型高病原性禽流感。嘛是今年全台头一个感染到禽流感的饲鸭场，15号完成扑杀作业。主动监测时发现本县原长乡一肉鸭场确诊 H5N1 亚型高病原性禽流感，随即依标准作业程序启动扑杀作业，即扑杀16周龄肉鸭，计5267只。根据防检署统计，今年1月到达，全台确诊甲扑杀的禽流感案场拢总22大，包括鹿禽18大、鹅3大、甲鸭1大。这几天啊，寒流受日夜温差是搁较大，较会致病，呼吁业者爱做好预防的工课。白天和那个晚上的那个温差会差异非常大，所以这边也要做好那个禽场的这个保温，还有通风。因为温差大的时候，可能会造成那个禽只紧迫，那禽只紧迫的时候会造成它抵抗力降低，那降低的时候可能就会容易染病。防检署讲，即马是渡照过冬的高峰期，近期伫高雄、台南沿海的岩鸭科野鸟排围，拢验到高病原性禽流感。业者爱持续做好防鸟设施、消毒甲门禁管制，发现各样就要随通报。若是无主动通报，照规定会当罚上悬100万的罚款，而且扑杀别个补偿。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台中立山的茶农这个月初去法国比赛，摕到特别奖。主办单位颁奖的时，有出现咱台湾的国旗。现场若像有中国大使馆的人，真无品，徛起来唱声，讲台湾是中国的。这主办单位是无必甲插，继续颁奖。台中立山种茶农面谢中林，穿西装准备就台领奖，不过台下煞有人伫咧欢。有中国的人员伫遐大声咧欢比吧，想要干扰颁奖，不过煞是引起现场其他人士的不满。台中的主办单位嘛无咧甲休，这个为台湾台中立山来种茶农民谢中林，这个月初去法国巴黎参加法国茶米国际比赛，伊的茶米得到大会特别奖。当伊要上台领奖的时阵，煞是去互中国呛声。谢中林讲，伊的心情是无受影响。当下我蛮冷静的，因为觉得就不要理他们就好。当下看到那么多国家，其实都在帮我们说话，跟支持我们，所以我觉得还内心还蛮温暖的了。
谢长林讲，即届为着提升咱台湾的知名度，以雷山高海拔的关度，配轻发降的工法，带出清芳甲后韵，还佫有把水的口感，得到国际的肯定。讲到中国的态度，伊是无啥要义。咱外交部讲，除了背回中国的讲法，嘛强调咱国是主权独立的国家。务实体认，只有透过和台湾对等以及尊重的对话，以对话取代对抗，理性看待两岸现实，停止对台湾以及国际社会无理的施压以及胁迫，这样子才能改善两岸关系。外交部讲，即届有18个国家300多件的产品来参加比赛，咱国摕到真出色的成绩。即届的活动有清楚标示咱国的名，嘛有展示国旗，已经做真清楚的区分。中国无权插嘴甲介入，嘛呼吁中国应该理性看待，遵守国际社会文明甲礼仪的正常规范。记者综合报道。要出国才透露，煞互拐去东南亚做诈骗的新闻是真多，不过要注意哦，即马地点换可能会拐入去日本。咱驻日本的管处就接到通知，讲今年有50个台湾人伫日本做诈骗，比去年加10倍。民国112年的时候只有4位，然后113年有5位，那到今年为止呢，已经达到这个50位，好，所以说是一个非常爆炸性的一个增加啦。有部分的国人他们是误信所谓的叫这个暗黑打工啊，可以免费招待日本旅游，然后可以打工的这样的网络讯息，在不知情的这个情况下呢，触犯了当地的法律哦。外交部表示，大部分的台湾人拢是相信免费招待旅游、做散工的网络信息。这款诈骗案今年加真多，代表真并也无够明确。若有台湾人互逮捕，咱驻日本管处会用领事探视权提供协助，到通知家属。去年9月，中国福建才开放居民坐小三通来观光，所有中国的中人利用小三通介绍13个中国人来咱金门违法做工，因为连续来伤济届，去互移民署查到，遣送回去中国。即马上惊的是，这阵工人无技术，害咱工程的品质出问题。工人客满工地楼梯间，也毋过因并毋是合法外籍移工，而是来自中国的非法做山工的人。因为几摆入境甲每一摆停留到入境许可期满才走，互移民署甲福建省调查处等单位查获。3人皆已违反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第15条之规定，移送福建金门地检署侦办。中国旅客陆续落船，今日小三通伫去年9月恢复开放，福建居民的观光通行。中国在细王甲细陈的查甫人，就探亲甲观光名义7月起，先后中人13名中国人士透过小三通来到金门，伫现场查某建商的2地工地，非法从事建筑等工作。侦结后，向福建金门地方法院申请简易判决处刑。其他非法工作的入籍人士则依法强制出境，并限制一定期间内不予许可入境。工地内并油菜、水电等工作拢爱人力，互遣返的中国学工日薪大约1700到2200，甲台湾10工日薪差不多。也毋过有师傅表示，部分学工因为两岸工法无同，也是欠技术，恐惊影响施工品质。线都没有按照规矩，然后都乱接线，然后射线都不一样，然后导致我们后期的去维修的，然后还在那边插线，然后有些还会被电到这样，然后很麻烦，那个很危险啊。因建业欠工严重，也毋过依据两岸人民关系条例，请用中国人非法做沙工，会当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也是并扣60万以下罚金。移民署也提醒雇主毋通拖薪拖命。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有几个民间团体开记者会，呼吁中央推动社会主体改革。因为伫咧湘北、桃园和高雄拢有实施 TOD 放零用这个政策，煞无强制要求申请者回归土地去社会主体。亲像台北就透过这捷运的开发案起的一批社会主体，煞等到税厝的契约到期，这捷运局都甲处卖掉，根本无保障人民的居住权益。总统赖清德选前承诺要伫8档内起13万户的社会主体，不过行政院长杜英台进前煞嘛讲社会主体用地取得无简单，希望引进民间资金，以多元的方式来推动。16载起，民间团体召开记者会，呼吁政府推动社体改革，整合轨道建设和主体政策。内政部它应该可以透过它都市计划、细部计划的审议的规范，来具体的落实要求地方政府，你要做增额容积的东西，你一定要拿一定的比例做
社会住宅。民间团体指出，讲目前已经建设捷运的县市，亲像双北、桃园、高雄，都已经实施 TOD 放宽拥挤政策。不过，伫回归主体也是可负担主体义务，双北拢是当互申请者家己选回归方式，无强制要求一定要选回归主体，也是可负担主体。尤其桃园和高雄，佮只要交代金就会使。观察捷运联合开发案，台北市的处分方式是甲114年进前取得的3方形的主体，伫租约结束了后卖掉。新北市暗算全数拢甲卖掉，绕一个弯，让捷运局把这批住宅卖掉，然后都发局辛苦的要重新盖一批住宅。那所以台湾这种各自为政、多头马车、精神错乱的部分，经常在现在的公共政策存在。民间团体认为讲要改善 TOD， 敢若收代金，含连开体全面卖掉这状况，必须要让中央来介入，建立固定比例主体回归标准。内政部讲，中央推动社体是采多元兴办的方式，会动下部会和民间合作的力量。另外，交通部今年7月，嘛完成大众捷运系统建设和4块地土地开发审查要点，争议用这个回归应该纳入社体规划办理。记者综合报道。中营的空服员破病搁上班，全不幸过往。桃园市空服员职业工会就去中营抗议，希望开放工会参与霸凌调查，嘛要求中营紧和死者家属讨论赔偿。那中营航空是表示讲有积极调查甲检讨啊，嘛有寄抚恤金甲丧葬费补助。昨天公祭，今天忘记。手举标语徛伫中央航空公司的门口抗议，桃园市空服员职业工会16要求讲，爱随赔偿家属含随协商，嘛呼吁中央航空开放工会参加工会场霸凌的调查，确保规个调查过程是公正透明的。目前我们知道的是，公司并没有给出一个甚至是道歉或者是合理的赔偿，目前家属是说都没有。如果他真的体恤家属，希望他现在就出面谈这件事情。那我们工会也要强调，事发已经过了2个多月，只要家属没有放下，对我们工会来说，这件事就没有解决。针对细孙的空服员破病，搁去做工课，结果过身，工会表示讲，劳动部顶个月20的调查报告，明确指出中营航空的请假制度和现场的点数有真侪项缺失，侵害空服员的权益。这个争议嘛，促成劳动部修改劳工请假的规则，保障10天的破病假袂当受到不利的处分。各国籍的航空嘛，小连续修改内部的规范。本于保护劳工权益立场，以函文要求长荣公司依劳动部订定之执行职务遭受不法侵害预防指引，成立包含外部专业人员之调查小组，启动疑似职场不法侵害事件调查。中央航空回应讲，对细孙的空服员的事件发生以来，因积极调查检讨，和落实各项改善措施。另外嘛，已经针对敢有涉及工课场的霸凌做调查。另外，针对抚慰的部分，嘛和家属保持联络，除了表达慰问，甲当日的笑脸卡片转交给家属，嘛已经寄抚慰金和丧葬补助费用申请书给家属签名寄转来。所落来家属若是有任何需要，中央航空嘛会全力提供必要的协助。公司新闻综合报道。爸母甲囝提供地道，嘛爱有站杂，袂使影响囡仔的心理健康。爸母听贷款的手法，都常在引起讨论。有兵团呼吁政府应该要定清楚，看什么是合理的处罚方式。嘛有立委是拍算要提案修法，甲条文内底袂使有暴力行为这句，该做爱用正面方式管教囡仔。教养有方向，家庭不慌张。因大声喊口号，希望政府伫咧爸母亲子教育顶面有搁较侪帮赞。因为过去民法第1085条有关爸母听贷权的修法，将听贷的字样摕掉，捌引起家长烦恼甲社会议论。家长理小团体甲立委举办记者会，呼吁政府爱重视强化亲子教育等等资源的配套。过去行政院版本其实很多，家长一看就会觉得有点不太舒服的那种感觉，所以我们其实很在意说版本上面的一个微调，如何能够把合理的处罚措施，比方合理的处罚措施是能够明确的被定义出来，我觉得这件事情是当务之急。立委嘛将提案修法，针对条文中不得对子女做出心身暴力行为的字样摕掉，改做采取正面适切、符合儿童最佳利益的教养方式，这种正面的字样。其实我们就是把它写得更明确哈，就是说让这个家长在行使保护跟教养职责的时候更明确、正向且符合儿童不同发展阶段
的一个指导原则。立法委员他要采一个正面表列的方式来规范，那本部当然就是予以尊重。那未来在立法院的相关草案的进行中，我们再进行广泛的讨论。参与会议的团体鼓励父母以符合儿童最家己的方式教养下一代，嘛强调教养无应该用吓惊的，爱建立伫支持当中，互家长安心教养囡仔伫尊重甲理解中成长。公视新闻采访报道。这礼拜是立法院要针对青年基本法党团协商，由青年团体呼吁调解量早达成共识，并即会期三读。青年团体嘛建议要修改选罢法，让18岁都来投票，听少年人心声。党团协商要完成，党团协商要完成，青年基本法要过关。青年基本法未大可等啊！几个青年团体呼吁立法院18个党团协商，会当以具体行动完成协商，取得共识。现在有关青年的法规散落各地，没办法盘点统整，也没有专属的权责机关可以权责青年的事务议题。执政端与行政端脱钩，所以其实很难看出一些实质的成效，所以导致青年政策沦为各部会附属的 KPI。青年团体表示，青年基本法会当整合跨部会青年政策，落实青年主流化，希望本会期会当完成三读。青年基本法所显明的青年主体性，选罢法内18岁公民权的制度修正，爱当在思考进步推进。本届的立法院其实朝野在18岁公民权就修法上面是有一个契机在的，那我想这也是非常重要的进展。青年团体观察，党团协商会针对青年年龄界定，监视落地18岁公民权，加监视设置青年专职基金去讨论。亲民协的角度，我们是支持行政院版本的18岁到35岁，在18岁以下的年龄，它有儿少权法相关的保障。未来青年的发展里面，应该要有基金的支持，但是如果没有这样的完整的财源来源的话，那我们支持的版本是行政院的版本，也就是未来政府仍然应该宽列青年发展的基金。唔通伫选举过了后，才话讲重视青年，听青年的声音。青年团体搁一摆表示，青年基本法甲18岁公民权的落实，会是检验政治敢是真正回应世代正义，对现选后承诺的重要指标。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地方消息：高雄新兴区一大停车场门口写讲，车动半点钟收20块，动24点钟上济收100块。不过民众才停4点钟，煞互收200。怀疑业者无老实，这业者表示可能是车动好啊，又搁刷灯打，这机器才会算唔到加收钱。高雄市新兴区这大新开的停车场入口处告示大的字写着半点钟收20，一天上济收100，拢总16架停车柜自启用以来全部拢停伫地。15度民众看到停车柜属，甲车停一摆，想袂到最后要走的时阵，煞爱纳200块。民众讲，因为纳字的边仔有另外一个告示写半点钟50，一天上济收500。不过伊迄天差不多停4点钟，无论用倒一种算法，拢算袂下。停还不到一整天啊，比上线还贵。对啊，因为大家对于这种事情一定就会觉得说莫名其妙的，怎么会多收费啊这样子，对啊，就钱再难赚了，然后又来这边被骗钱。我昨天停了将近整天，对，才100块呢，不对的。那为什么那个版主会遇到那种状况？对啊。来到现场拄着同款来遮停车的民众，伊提出发票讲，因为停车场这阵仔拢甲车驶来遮停，就算停超过6点钟嘛，拢是收100块。为什么刚才的停车场当事人煞出现收贵订单的代志呢？咱实际敲电话去问业者，业者讲有可能是车停好势了后，佮有刷订单造成的。如果说他有更换车格的部分的话，可能就是会重新计费。民众上午停放一处车格，那下午再移至另外一处车格，且各停放时间均超过3个小时。依现行公告与计费方式，2段停放分别达到当日上限计费条件。业者表示，目前收费以入口迄块牌为准，另外一块是公部门核定的收费标准。这款新型的停车场无设违闸，拢是用监视器来做车牌辨识收费，边仔拢有告示提醒民众，若是刷订单会定算钱。记者柯家做区长用高雄场报道。宜兰头城外澳沙埔真侪人会去遐出影，不过唯一一条互车出入沙埔的路有路障。这路障煞是出影协会的管理，有民众认为安尼无道理。安出影协会表示，会控制车出入是为着海边的生态。县府嘛讲会来斗协商。就算是官人，头城外澳海沙坡也是有真侪人来出影。
毋过车辆敢若伫紧急救护需求的时阵，才会驶入去海沙埔。这条路是外澳的海沙埔，唯一一条车会当行的路。路口扎落来的设施，目前是出营的业者组成的宜兰县港澳出营发展协会咧管理。毋过有民众不满这路扎起来设置，认为海沙埔是公共财，无应该干那开放出营的业者的车会当出入，希望民众买当赛车出入去钓鱼啊。我们现在钓点会很少吗？钓点现在有时候都会限制啊。协会讲，车辆出入海沙埔，就算是大月，一天嘛，敢若开放3个时段。每一年的11月到隔当年的4月份是小月，敢若紧急救护的时阵，才会驶车入去海沙埔。目的就是为着要让海沙埔休困，促进生态复育。通常在11月1号到4月30这段期间，我们是不会有机动车下去。如果不设入主的话，那因为那个沙滩嘛，就会有很多那个。不只是钓客啦，就会甚至是一些吉普车的玩家、沙滩车的玩家，他就会跑到沙滩上去拼池。在地居民嘛认为讲，若开放大量的车出入海沙埔，可能营业会增高，影响居民旁边批种农作物等等的工课。那才知道车辆到底适不适合在一整天的时段都可以进出，就是自如的进出这个沙滩区，因为还是有游客戏水跟玩沙的一个安全性的问题。后续将由宜兰县政府工商旅游处召集相关的权责单位以及在地的里民进行协商确认。政府答应讲，外澳的海沙埔啊，敢是要允准车辆随时出入。也有若是开放后续会有啥物配套，会阁调集相关的单位甲在地居民协商，以共识来执行。记者综合报道。嘉义番路乡有金庙三太子的新尊去互淘汰，因为这尊较细尊是过3天了后，庙方要点数量才发现着贼头。民众伫咧网络抛文，警方已经主动调查，抓到嫌犯。甲失去着一个查甫人，家己去庙内，趁内底无人的时阵，就来淘汰庙内服侍的太子爷新尊。这是嘉义县番路乡一间公庙淘汰新上的过程，虽然拢互监视器翕落来，不过因为太子爷细细啊一尊，一开始庙方阁无发觉已经互人淘汰去啊。调3天啦，3天才发现着。拢无发现，是安怎？啊，就是讲。也无去注意到啦，哎，遐细阵也无去注意到。原地前路拢伫边啊，就是要刷去中，要点我啦，我甲发现无去啦。嘉义县中部分局番路分驻所的警员，因为伫网络顶面看到民众发文，讲有公庙的新尊无去，主动协助调查。伫庙方报案的2点钟了后，就来找着贼仔，互即阵三太子顺利返来庙内。伊就是伫遐摸来去按到遮，甲佫用油啊包咧，啊为遐行出。循线锁定一名男子涉嫌重大，经通知到案说明后，顺利起获，遭窃取之三太子神尊。庙方表示，即尊专工定做的太子爷是庙内上细尊的形象。警方甲因讲，对方亲像是因为感觉细细啊一尊真古水，所以才会来淘汰登去。目前案件已经函送嘉义地检署来侦办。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再来，这条新闻真甘心。新竹竹北有一个囡仔伫路口等青红灯要去上课，边仔警察看到车真多，就主动对伫伊边仔保护伊过车路。即马这画面放伫咧网络顶悬，民众拢学了这个警察真大心。囡仔排册包啊，看到边仔警察先热情拍招呼，准备过车路去对面学校读册。警察看到伊一个人要过青红灯，加上体型较细粒子，就惊发生危险，对着囡仔的边仔做伙通过这个路口。大心的画面，互民众拢感觉真甘心。很贴心啊。怎么说？因为这个路口是不是车流量很大？对对对，尤其上下班的时候。上下班、上下课的时候，对，所以小朋友过马路蛮危险，对不对？因为他这里好像没有那个志工哈。对。所以有警察在就很好。对。这警察才拄满1年的林冠廷毕业了，就来到竹北三民所报道。当初讲林冠廷平常表现就足认真，真有责任，而且不止热心，互人学落的林冠廷真谦虚，讲家己只是做好本分的工课尔。平常勤务认真，态度积极，对待民众也兼具同理心。这次同仁被民众表扬，本所也与有荣焉。这也是本来就是我们身为警察的本分。那加上他小孩年纪比较小，身高也比较小只，那我怕车子也看不到他，所以我有陪着他一起过马路。那也谢谢大家赞扬我的那个行为啦。
根据了解，这个路口是往台北交流道的重要道路，平常车就真多，加上迄天阁是上班时间，少年警察的行为，嘛互寒天的透早，互人感觉真温暖、真大心。记者刘君和新潮报道。根据家父基金会调查，有9成囡仔因为厝内经济不好，就会较感觉无自信。年尾要到啊，家父基金会就希望社会大众发挥爱心，来帮助这寡弱势家庭囡仔。即马读大学2年的阿成，细汉的时因为家庭经济状况和一般的同学无同，所以感觉较无自信。伊讲细汉的时因为厝内发生家庭暴力，致使爸爸妈妈离婚，因为无爸爸的关系，互伊感觉家己比袂过其他的同学，嘛会较自卑，心情情在受影响。别人的家庭可能比较幸福美满，但我的可能就是缺少了某一个部分，然后再加上家中的经济状况没有很好。这样子双重的这样子交错下，就是有让我比较感觉得到，就是比不上别人的这样子心情。社会上其实有蛮多算是被偏见对待的这个部分，这样子。那其实妹妹跟哥哥就是也会因为可能是妈妈是新住民的关系，就不租给他们，或者是被别样的眼光对待，就造成他们可能是身心状况有一些比较不好的影响。根据家父基金会调查，15岁以上的儿少已经捌代志，知影厝内经济无好会替厝内想，但是有9成2的人也会因为家庭经济困难受影响，阁有7成3的弱势囡仔会因为厝内经济较无好过，出现情绪的困扰。家父基金会表示，长期以来家父的角色就是帮助这些囡仔，陪伴这些囡仔走出困境，让因建立自信，帮助因复原。除了经济上的一些协助之外，我们在他们身心困扰上面提供了比较大的协助，所以这也呼吁社会大众在关心这些童年逆境的家庭儿少，他们除了在经济上协助之外呢，身心陪伴上面是很重要的支持。家父表示，提供课业的辅导班、办营队的活动，拢是陪伴这些弱势囡仔的服务。伫年尾准备要迎接新年这卡刀，希望各界会当发挥爱心，帮助弱势家庭的囡仔好好啊大汉，或者囡仔会当感受到社会爱，会当伫爱和支持当中迎接新的一年。记者陈心彤、谢桂林台北报道。逐年北艺大拢会办投票，和民众选出10大艺文新闻。今年的前3名是台北戏剧奖办头一届，立法院台文化部预算，阁有台湾伫咧台版世博的文化实力。方才通过第79案，文化部主管追加预算全数删除。今年文化部预算改动了后，对甲预算阁互国会提调，阁有台湾伫台版世博展现的文化软实力，拢入选今年10大艺文新闻的第2名和第3名。第1名是今年办头一届的台北戏剧奖，这是北艺大办的民间投票活动。学者表示，较特别的是，今年头届针对绘本和青少年漫画的金会奖和金漫奖新闻嘛入选，通看出针对少年家推出的文化政策受民众的重视。我想，这个奖项其实是代表了文化政策的转向，它有一个非常不一样跟多元的发展。今年的10大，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的表演团队不管是政府主动的要去做文化外交，或者是他自己个人像劝世3姐妹、像布拉，愿意去走向国际，让台湾在这么艰困的处境之下，我们还可以走向国际。10大艺文新闻票选已经办15档了，学者认为透过新闻票选嘛，通看出民众关心的代志。文化部长表示，看到民众关注台湾艺文伫咧国际表现，嘛拍算明年台湾插演艺团队奖励计划，要用比赛方式来评选，互有潜力的表演团队通得到政府的补助支持。布拉瑞扬团队突然就变成品牌团队，像劝世3姐妹就突然进到百老汇，我对于这些现象我都非常兴奋。换句话说，台湾的文化产业能量非常的高，所以我从今年开始，我很希望在台湾 Top 团队里面，我们每年要比赛。今年10大艺文新闻内底，和文化部相关的都有5项。部长李万表示，文化发展爱靠民间和政府合作，和长期的文化政策规划。明年度预算编列297亿，希望扩大整合各项艺文活动，让台湾文化继续走向国际，嘛，让咱的艺文继续布新意。记者卢尚如、郑俊尧台北报道。来看国际新闻，香港一团媒创办人黎智英被暗杀吊罪，相当可能会关14人。美国总统川普表示，伊捌当面要求习近平把黎智英放出来。若黎智英有英国的国籍，英国外交大臣嘛呼吁北京赶紧放人。
香港一团迷创办人李志英防止控射击，香港国安法犯下串谋发布煽动弹劾甲串谋交给外国势力案，15号香港国安法法官判3项罪名拢成立，相当会当判无期徒刑。美国总统川普15号伫华府表示，伊捌当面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替李志英求情。I feel so badly. I spoke to President Xi about it, and I asked to consider his release. He's not well. He's an older man and he's not well, so I did put that request out. We'll see what happens. 李志英有英国公民身份，英国外交部甲中国驻英国使馆15号互相约见对方代表，强烈表达立场。中国驻英国大使郑德刚强调，中国无承认上中国籍，呼吁英国放弃失眠心态，是停止干预香港司法甲中国内政，停止包庇反中乱港分子。英国外交大臣高彪15号伫国会强调，这个案有政治动机，呼吁是释放李志英。Jimmy Lai now faces the prospect of a sentence which, for a man of 78 years, could mean the rest of his life in prison. I call again for Jimmy Lai's immediate release. 李志英查某囝李彩15号也伫美国呼吁香港当局释放伊的父亲，佮强调李志英得到释放了后，袂阁将事政治活动所落来人生的奉献予信仰甲家庭，佮较强调一旦李志英被关到死，会成做民主烈士，佮较是中国政府永远的污点。If my father dies a martyr in prison, it will be a stain that they will never be able to erase. I mean, it is not in their interest for that to happen. 李彩最近几夜摆接受媒体访问，表示李志英得糖尿病，伫家中的健康状况愈来愈差，体重减轻，不时心肝病破产，体力也衰退。为了向我讲出父亲状态真相，李彩几个月前离开香港，冒着无法度过转去的风险。李志英的第3后生李宗军15号伫英国游说，英国政府要求北京当局释放有英国公民身份的父亲。公司新闻警员请编译。墨西哥一台世代的私人飞行机飞到一半摔落来，上无7个人死亡，3个人下落不明。因为这摔落来地点伫咧工业区有加速管，当中是赶紧撤离附近130个居民。救护车驶正紧过去，赶到飞行机失事的现场。刚才看到摔飞行机现场骹球场的草仔地是烧甲规片草花搭，内面的建筑各项弄甲山石散甲规涂骹。墨西哥一只注册号是 XA Pro 的小型私人飞行机，15摔伫中部城市托鲁卡，有够大声嘛，互附近的居民拢惊到。Y ya luego oímos la explosión, hasta se movió, bueno, íbamos en la camioneta y ya luego vimos salir el humo. Pensábamos que era una empresa, pero dicen que es una avioneta. 事故的现场是伫水码头阿腾科工业区，离托鲁卡机场差不多有5公里远。当局查到这架私人的飞行机是对墨西哥的度假胜地阿卡普尔科起飞，伊当初飞行机顶有8个乘客，2个机组员。飞到事发现场附近的时阵，敢若拍算要紧急迫降伫骹球场，所赶快失控挡着附近一间店家的金属厝顶，引发大火。Se están haciendo ahorita los trabajos de contención, se tuvo que evacuar 2 cuadras a la redonda porque la bodega donde cayó había tanques de combustible y de gas, entonces se tuvo que, como una actividad preventiva en coordinación con Protección Civil. 目前搜救人员已经伫事发的现场找到正侪酷刑客的尸体，各少数人失踪。另外，摔飞行机引发的大火，中互当局是紧急先撤离差不多130个居民。摔飞行机的原因，搁要进一步调查。公司新闻陈世东编译。后礼拜就是耶诞节啊，芬兰的耶诞村也来真侪游客，耶诞老人嘛准备要送礼物啊。今年耶诞村收到50万张来自全世界的批，啊那加上侪批国家，包括咱台湾。位伫芬兰拿破仑首府罗瓦涅米以180公里的耶诞村，夜色真灿烂，电火布置也真热烈，充满真高的耶诞气息。真侪游客早早就来卡位，准备过一个在地的耶诞假期。根据当地观光单位统计，当年平均达到70万人来耶诞村。It says Christmas everywhere. Just if you look around, you have the snow, you have the lights, you have the elves, you have Santa. So everything is just wonderful. Pretty different. I think it's like 42 degrees Celsius at home at the moment. So we're sending photos to the family and they're pretty shocked.
伫真侪国家，耶诞节代表岁末盛宴，除了是迎接新年的开端，也感念过去一年的点点滴滴。今年耶诞老人照例收到来自世界各国大细汉囡仔的贺元批，耶诞精灵也整理出大家上要爱的礼物清单。Things like Legos are always popular, books as well. But nowadays, also, of course, electronics, new phones or laptops and things like that. And this year, I would say Labubus have been a big hit as well. 伫现代社会，电邮甲线顶通信已经取代传统配件，也毋过耶诞村逐年收到的批犹原是真侪。当地邮局统计平均是达到50万张。上踊跃来批的国家甲地区，分别有波兰、意大利、台湾甲日本。耶诞节伫要到啊，耶诞老人读完愿望批，做好最后的送礼准备。伊伫出发之前，也无忘记咧传达今年的耶诞祝福。And I hope this Christmas we could take a moment to think about how could Christmas bring us closer to each other? How could we all live in peace together around the world? 耶诞老人也分别用各国语言祝福世界各地的人，共同守护地球，将耶诞奇迹的精神分享给每一个人。公司新闻刘淑芬编译。天气玻璃仔来关心明仔载各地台温度。北部地区13度到24度，中部地区14度到26度，南部地区14度到29度，东部地区16度到26度。华东地区15度到23度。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 AM 新闻，我是陈怡珍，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